我都知道是谁。对，是哈。对。哦，真的吗？那我这个姐姐呢，一直很活泼，她是谁？杨小美啊，小美哦，就是你本人。哎，你是酷有网友哟，生个小美啊，你是谁？台中的，哪回下来？我们都是台中人。秀君就是啊。哎，再问一下，哎，林边的阿嬷，你叫啥？当时阿姨啦。阿嬷。杨太太。哎，杨太太，记得杨太太哈。杨太太不会用 Facebook 啦。没关系，用买专辑我就。还有人线上直播哎，跟线上直播的朋友问声好。嗨，你们好。有啊！你真的很现实呢。我跟网友互动，结果你马上推到那边小凯那边，把我马上就把我踢掉了。我知道了，小凯来，哎，这样互动可以吗？还有没有什么你想要跟他？你要想什么？跟他讲什么？文芝我知道，文芝啊，碧云我也知道。文芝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文芝啊。文芝，我要讲一个，因为呢，昨天有一个粉丝的女儿传的讯息给我，对，然后跟我说她妈妈今天生日。哦，在哪里？郑妈妈是不是？郑妈妈，哇，郑妈妈，那你要唱歌，哇，郑妈妈，祝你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 ，Happy Birthday， 再见。掌声鼓励啊！谢谢你们。人家今天生日，你也要唱个生日快乐歌啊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。Thank you， 谢谢。OK， 那还有没有什么？还有没有你刚刚那个什么芝啊？文芝，文芝啊，他知道了，今天你要来，我有在我的粉丝团 po 你今天会来，还帮我转 po 啊，谢谢。请所有的小凯的粉丝来到现场，感谢你们，谢谢。还有没有什么话要想要？你们叫，而且他还特别发私信给我说。小凯这一段要做久一点，然后访问久一点，这样够久了吗？如果不够久，我们再来聊聊天。还想要跟小凯聊什么？真的文字有交代，有没有问题想要问的？还是有什么问个一题就好了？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跟小凯说的？有没有什么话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发专辑。你讲话都闭嘴啊！什么时候发专辑？反正呢，就是现在筹备当中了，请大家敬请期待好吗？那请大家多多分享，好不好？好，还有问题，小美来。请问小凯，第一场的演唱会在哪边？演唱会，这也是最后一个问题了。其跟刚刚一样，还在找场地，所以也请大家。就是看我的脸书，会有动态跟大家分享。脸书有没有去给他按赞的啦？有按赞的请举手，有按赞的请举手，都有按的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带来一连串的老歌要送给大家。哇，真的，那到时候要跟大家握个手了。好，没问题，好不好？不然都没有这个近距离、零距离的接触。我有带礼物要送给大家了。什么礼物？海报跟我之前演唱会的那个 T 恤，那个 T 恤。啊，你有 T 恤，你都没有送给我 T 恤，你都送给大家。可是我怕你穿不下去。这有在直播，你给我好好聊好不好？你会不会聊天啊？你祭佛慈悲啊！好，来，不要开玩笑了。来，接下来就来带来一连串的老歌，献给我们的所有的小凯的粉丝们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欢迎许富凯，掌声鼓励。好，我先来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这是我的 T 恤，请你们回去。谢谢。我们的粉丝哦。你们好。谢谢你们。给你们唱。
着你，更加心依你，声声叫着你。大声一点哦！心爱的，请等待，请来阮心意。给你们自己一个掌声好不好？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哇，他好会唱，谢谢。会唱一起唱啊！虽然是无完美，甲伊来分离，伊当被风拆散去，他分无了后事。只可怜着伤心泪，无大到边啊，不眠乱回啊，再会啊，再会啊。感谢你们，谢谢你们今天。虽然是查某，为什么留意，也通因何叹手雨是草。好闺蜜，真可怜着伤心泪，无大到边。换你们。啊，可怜我过啊，再会啊。再会啊！都跟水有关系的。风迷离，雨迷离，孤单闷闷在地边，虽然花满。